大家好，我是疾管署防疫医师林永清。防范 COVID-19 疫情，我国自1月15日起加强入境旅客居家检疫措施。如果您需入境我国，请提供搭机前3日内检验报告及检疫居所证明。提醒您，检疫居所请以防疫旅宿或集中检疫所为主。您可上网参考防疫旅宿专区网页，或拨打各县市防疫旅宿联络窗口电话咨询。请注意，如果您希望在家中进行居家检疫，必须一人一户，家中不可有非居家检疫对象，且需填写切结书。感谢所有入境旅客配合防疫措施，共同守护全体国人的健康与安全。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林丽如。新闻一开始来看到新北市警察局土城分局结合新北市警察之友会土城办事处、新北市民防大队土城民防中队、新北市义勇警察大队土城义警中队以及新北市警察志工大队土城志工中队等友军，一起来关怀慰问土城地区的弱势家庭以及急难救助需要关怀的对象，让他们能够感受到温暖的爱心关怀，迎接新年到来。谢谢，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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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一个。新北市警察局土城分局和新北市警察之友会土城办事处等单位关怀弱势家户，举办寒冬送暖，针对分局员警平日执勤所发掘的关怀对象，了解他们因为疾病的关系或是年龄的因素，导致无法支出平日的生活开销，甚至连房租都快付不出来，急需外界伸出援手。我们这边非常感谢我们土城办事处的尤主任啊，有他们作为的后盾啊，我们会做得更好。土城警分局结合相关警务系统单位，包括新北市民防大队土城民防中队、新北市警察志工大队土城志工队等等，发送生活物资，希望能在寒冬中带来一点温暖，帮助弱势家户，别让这个年好难过。因为我们每年哈，土城分局这个。在冬天的时候，过年前都会找一些分局长招待各派出所，找一些比较贫困的、困难的百姓来给他慰问。尤其我们今年换了之后，周分局长他很爱心，也对地方百姓的平民这个很了解，彻底请各所慢慢去了解。贫困的人送一点寒冬的温暖来慰问他们。土城警分局强调，警察不仅仅是社会秩序的维护者，更能结合警务、民情等单位，一同带给弱势家户最急需的关怀力量。也盼望社会各界关心周遭，并能够伸出援手，集合大家的资源，关怀弱势族群。记者林立吴志恒新北报道。好的，距离过年越来越接近，新北市中和区副区长薛景忠代表市长侯友宜访视伤病退伍军人林先生，致赠的地方特产，提前祝贺新年快乐。而因替代役关系来协助林先生的替代役男蔡丰毅也一同陪同提前过节。为了关怀服役务役期间受伤的退伍军人，农历春节前，新北市中和区副区长薛景忠代表市长侯友宜来到圆山路退伍军人林先生的家。林先生79年服役时发生车祸，头部外伤，造成右半部瘫痪，由父母亲照料。为了减轻年老双亲的负担，公所在108年改以半瘫人员列管，提高三节补助及安养津贴，并且在过年前提前拜年，送上新春礼物。关心人家哈，这个哈，咱当初在服兵役时阵受伤的加迄个退役军人哈，现在这拢靠恁爸爸妈妈咧照顾，市长讲这段时间甲咱遮
就慰问一下啦，吼、哦，代表一个心意。啊，无恁两个迄个时大人也足辛苦的啦，嘿。林先生服役受伤后，由父母亲照料，而他们逐渐年长，体力难以负荷，申请替代役男到家协助照护，让他们有喘息空间。到宅协助的替代役男蔡丰毅，服务期间照顾伤病退役军人，感受深刻，能够一己之力提供协助，收获良多。很辛苦，他们很辛苦啊，好，大家辛苦。对啊，我是还好、啊，嗯，对，因为我觉得年轻啊，还有力量可以去推他什么啊。但父母就是比较辛苦，嗯，因为很难，有时候上坡啊或干嘛的都会需要那种力啦。嗯，对对对。所以其实对阿伯照顾他，你应该很有感受吧？对啊，你自己下去做才会知道，真正的去体会。目前中和区总共有13位服役时因伤病受伤的退伍军人，预计这两天内区公所逐一安排送上年节祝贺，拜早年，带来新春祝福。记者林丽如新北报道。受到新冠肺炎以及冷气团来袭的双重影响，民众的捐血意愿相当的低，全台血库拉警报。为了鼓励晚秀捐热血，新北市中和同济会和中和警分局等单位选在中和福和宫的庙城办理捐血活动，号召捐血一代救人一命。全台闹血荒，急需大家晚秀捐热血，一代热血救人一命。最近因为冷气团来袭，再加上新冠肺炎传播的双重影响，血库严重缺血。新北市中和同济会和中和警分局等单位选在中和福和宫庙城举办捐血活动，鼓励大家一定要站出来响应捐血活动。真的是医院很缺血，好，那我们要邀请了那个陈景丁议员，以及那个我们的中和分局长，以及附近的总共有七八个里的里长一起来宣导来这边捐血活动。中和同济会和地方机关团体等单位办理捐血活动已经持续十多年，充分发挥同济精神，建立利他服务，让有血液需求的患者能够得到热血医治。而从去年到今年，天气因素加上新冠肺炎防疫关系，时常闹血荒，建议民众维持每三个月的捐血习惯，既能助人，也有益身体健康。也很多的一些热心的朋友好、哦、来捐血，那其实也很多人都等待太久了哈、哦，那也是离开了，哎对，那这次应该今天的那捐血的活动还是蛮热烈的，那以及我们今天综合会以及那个指挥了哈、哦，哲方会以及其他的指挥等，大概来的人也差不多六七十位来这边帮忙。血液保存有期限，再加上最近天气冷，心血管疾病及肠胃道出血患者增加，医疗用血需求量大增，鼓励全民捐血，增加血库的存量，也能够传爱做公益。记者林丽如、詹义勋新北报道。新北市三峡区公所除了办理各项的社会福利之外，也积极的和各个单位合作。新北市紫薇慈善爱心协会从106年成立以来，每年都会办理寒冬送暖的活动，并且是逐步的扩大服务范围。去年起，三峡全区28个里都有援助的对象。27号上午，由三峡区长周进平以及紫薇慈善爱心协会理事长刘彦耀一起将送暖物资颁赠给里长联谊会会长张博勇以及总干事陈志全代表领取。每户除了自赠寒冬送暖金2000元以外，紫薇慈善爱心协会并且贴心的准备了毛毯、白米、米粉等民生用品，让弱势家庭过好年。爱心协会还没成立之前，马祖伯都交代爱做公益、做爱心。啊，这家我嘛感谢咱的社会善心人士、甲企业界老板来支持赞助，和紫薇爱心协会会当尽一点啊力量、微薄的力量啊来帮忙咱需要帮忙的人。感谢哦，我们的协会付出了我们的爱心来捐赠给我们三峡的28个里。每个里啊有六个名额，让我们需要帮忙的人可以得到我们满满的爱，让他们可以过一个好年。在这边也代表我们公所感谢我们协会这么有爱心，对我们三峡的弱势家庭啊这么好的帮助。我感谢啊，基于天佑宫
哦，爱心助贤会对三庙区的弱势团体的照顾，哦，奥运过节的好年，哦，在处我所有的里长，哈，大家也感谢伊。而这次一样，每一个里各有六户，受到新北市紫薇慈善爱心协会的帮助。往年都是以公开领取的方式发放，今年考量到疫情不方便群聚，改由三峡区里长以及里干事亲赴弱势家庭关怀之政。而周建平区长也期许能够带给弱势家庭满满的元气和温暖，也呼吁更多善心团体一起关心弱势族群。记者赵时元、吴志恒三峡采访报道。国际扶轮社成立了习食台湾行动协会，位于板桥的习食厨房每天都需要蔬果食材来制作便当送给独居长辈食用，而这几天天气冷，蔬果是跟着涨价，也影响到捐赠的数量。而板桥的里长们感念习食厨房为独居长辈的付出，引荐在地的蔬果商送来当地的果菜，加入习食厨房的制餐行列，形成爱的循环。这也很贵耶，对啊，我去菜市场，我们都知道送。最近蔬果受到天气冷的关系，价格不断上涨。国际扶轮社成立习食台湾行动协会，板桥的习食厨房也受到影响，捐赠量出现不足情况。但习食便当不能因为食材短缺关系而断炊，而在去年九月份开始板桥地区送餐独老的善行，除了让议员里长感念在心之外，并引荐蔬果行业者提供果菜加入善行行列。在我们这边有个大家来蔬果，那黄董也是非常有善心的人士，他就马上来，他要支援，所以我们就这一次我们就专程的送一些蔬果来给我们新餐厅。没有什么东西能帮忙啦、啊。啊，蔬菜水果是我的专行啦、啊，所以我能回馈社会，一人帮找我能回馈社会，我很高兴。习食厨房以环保概念珍惜食物，来自各界捐赠 NG 蔬果不浪费，制作成习食便当，关怀双北独居长辈。而每天制作超过上百个便当，需要外界支援食材。从里长感念习食厨房，引进业者提供支援，相信爱的循环已形成，让关爱的力量更强大。经过这几个月哈，开始跟里长合作，然后表现我们的善心呢，有些里长真的让我们感动，而且他们主动哦邀集他们一些好朋友也来送一些食材，哦，这是一个善的循环，哦，让我们周遭的社区同样也感受到台湾人。就是有这么有爱心，那一起来做公益的活动。这些贵什么什么菜来提供出来，吼、哦、啊，所以讲吼，咱把这个力量集中起来。台湾为什么是好所在？就是这么多爱心的人。咱不是干呐，笑的笑吼，爱笑这个台湾报道。一份以环保习食，再加上集合各界力量制成的习食便当，除了人力制作送餐之外，还有食材的物资需求，才能让这份爱的便当源源不断，温饱双北的独居长辈。记者林丽如新北报道。喜欢到河滨公园骑车的观众朋友，最近呢是多了一处神秘的疗愈点。树林的河滨公园内隐藏着一处浑然天成的新型镜面水池——木星池，让骑脚踏车往返树林山阴之间，可以来到这里做休息的中继站，暂时的停下脚步，欣赏河滨美景。被绿地环抱的木星池，还有池畔的榕树相伴，这样的疗愈美景哪里找？答案就在树林河滨公园大安溪自行车道 15.6K 处。新北市政府高滩处低度开发进行整修，以既有的原生苦楝林搭配台湾原生植物蓝雨乌星石，再加上石板铺面和碎石步道，来到这里可以远眺美丽的河岸景观。在我们这个厂区里面，你几乎看不到阿妈头，看不到阿妈头，我们用什么？用计时还是水饺来处理。木星池以半年时间封闭施工，新北市长侯友宜视察后也赞不绝口，称赞高滩地独有的镜面水池保留了浑然天成的景观，不管是休闲放松还是骑车经过这里当成是中继点，四季都能够看到不同的季节美景。这里一定是人们最喜欢来这里休憩的好地方，也是沿着大汉溪自行车所有的这些车友最喜欢来这里休憩的地方，所以我们在行说
以及让我们回归大自然，让大汉溪这块原有的土地风貌再现。树林河滨公园木星池新型造型映照着蓝天绿地，还有鸟类不时经过制造惊喜。简单的自然环境最能够吸引人，就是新北的恋人之心，必定是打卡的新景点。记者林丽如、吴志恒新北报道。从去年底到今年初，天气都是偏冷的，而在这样的天气形态当中，最适合来上泡菜料理。担任过新东南餐厅的大厨，为了炒出自己喜欢的泡菜料理，腌制了韩式泡菜，酸辣甜的泡菜口味相当获得好评，也成为内行人才知道的隐藏版料理，买回去煮泡菜火锅，冬天呢来上这一锅真的是暖胃也暖心。炉火一开，热锅倒下白饭，各式炒饭料理，大厨魏绿伟快手翻炒，米粒裹上蛋汁，金黄色泽，现点现炒，最受顾客喜爱。而其中在又湿又冷的天气，畅销第一名的口味是泡菜炒饭。客人说，湿冷的天气里来上这一味，暖胃也暖心。觉得老板的泡菜是做起来蛮特别的，然后它搭配它的炒饭吃起来，我认为是蛮爽口。然后在这个季节吃起来就是比较开胃，我觉得味道也不会太酸。就搭配起来就是很美味的。位于中和圆山路148巷口的小店，是任职过台北新东南餐厅、君悦饭店的大厨魏绿伟开设，以现炒料理为经营特色。魏绿伟厨艺好，用餐时刻料理台上满是点餐菜单。为了让炒饭完美呈现，特别是腌制了韩式泡菜，选用韩国产大白菜，做出酸辣甜适宜的味道，用来炒饭或是搭配肉类快炒，微辣的口感最适合冬天享用。泡菜跟外面买品质不太稳定啊，然后自己做比较新鲜啊，比较啊，当然自己不会放一些那个有的没有的东西，自己做保证是纯天然的泡菜。韩式泡菜被美国《时代》华纳健康杂志评为世界五大最健康食品，富含纤维素、维他命 A、B、C， 不仅是韩国美食的代表，台湾人也爱吃。魏立伟说自己做的韩式泡菜受欢迎，相当开心，也因应顾客要求做成罐装泡菜出售。湿冷的天气用来煮泡菜火锅最对味。啊，夏天就是人家拿来开胃啊，开胃菜啊，啊炒饭啊，可以拌一点这样子。啊，冬天客人都会买回去煮火锅，我们的泡菜煮火锅真的非常棒，就像在吃泡菜锅一样。冬天吃泡菜料理暖胃，夏天吃泡菜则是开胃。一样的料理各有不同的变化，餐厅大厨做的韩式泡菜隐身在巷弄里，只有内行人才买得到。记者林丽如新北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按赞以及中嘉新闻 YouTube 来做订阅，就能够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呢，我们也和 FM 轻松电台 96.9 联合直播，欢迎您准时收听。非常感谢的收看，我是丽如，祝你平安顺利，我们再会了。大家好，我是杰。